嗨，大家好，我是新 life 新星游记啊，走遍全世界。大家好，大家猜一下我现在在哪啊？先给大家简单瞄一眼。肯定有人说啊，当然是海边啦，对吧？是的，确实是海边。什么海边呢？是离首尔不远的韩国的一个江原道一个小地方，叫襄阳的一个地方。上个月也来过一次但是那时候的海边是另一个海边。今天来的是比较在襄阳比较有名的海边叫인구海边另外一个海边非常有名因为白天呢，这边主要是白天是以冲浪为主，那晚上呢冲浪的人就到附近的酒吧或者pub或者 club迪厅像这样的去酒吧喝一杯就是晚上的夜生活非常丰富来给大家瞄一眼这后边是一个小山，一个小山，山上面有一个展望台，也可以观望这边西区的一个海边。这个海边是不大的，但是在韩国是非常有名。他们说这边的海浪比较有名，所以说很多冲浪者爱好者他们都过来这边冲浪。我是听说的但是不是完全正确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如果想过来这边旅游想来体验一下冲浪什么的等等，也可以私信我，会告诉大家详细的地址以及怎么玩法，周边的一个住宿还有它这边是以冲浪、住宿合二为一的这样的套餐非常多还包括一个什么，比如说周末的话还有一个 barbecue 派对好像是也不贵因为你单独去订酒店那样的话比较贵嘛。上个月我来也是自己去订了一个酒店，因为我也是跟家里人一起来的，所以说他不方便。如果换成我一个人过来旅游的话，我肯定会选择这种套餐，冲浪加上住宿就住宿的价钱比平常订酒店的半价，所以说很便宜的。你还可以冲浪，然后晚上还可以吃 barbecue 烤肉之类的，所以说非常新鲜这种事情这种玩法非常新鲜。我觉得我个人也蛮喜欢这样的玩法，所以我本来今年要打算去冲浪来着，但是本来今天要做，所以我特意来这个海边。但是昨天我一宿都没睡，晚上昨天我住宿的地方，因为我是过来露营嘛，后面就是毕竟每天不是晚上整晚都不停，好像开到早上6点吧，5、6点那样才结束。所以说我一宿都没睡，然后只能是早上我移到上边一个小地方，也比昨天的一个地方虽然小一点但是也都是一个海边，但我移动这边有一个树林比较密集，所以说还可以遮阳光什么的。要不然这个大家也知道，海水浴场的话是什么树也没有只是一个海滩，什么遮挡物也没有把你晒得像煤球一样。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在夏天去
去冲浪啊。它冲浪也有本身去就是抹油的，就是那种防晒霜，专门有冲浪的防晒霜，我在视频里看过啊。还有必须每一天4个小时抹一次防晒霜，对皮肤很好，一定要注意皮肤，要不然，哇，真的。我现在也是晒得非常厉害，像个煤球一样。那这个显示的不是那么黑，但是本人确实是啊，比上个月黑多了。毕竟是快夏天了嘛，6月份了，也是快6月末了。所以说，夏天嘛，一般大家都愿意去海水浴场去冲浪啊，去游泳啊等等，是吧？这种玩水的地方。夏天嘛，也没什么可玩的，就是玩水。大家就愿意去游泳场去游泳啊，或者是愿意来海边游泳啊。我今年打算的本来也是想体验一次这个冲浪虽然我这把年纪了虽然不小了，但是一次也没体验过，所以说非常好奇，也非常想去做，想去体验一下。所以说大家也是如果有时间不要推，不要说下次去讲，下次有空去吃，没有下次，想玩就马上去玩，有梦想马上去实现这才是人生最重要含义的地方。大家说是不是？昨天我一般大家也知道，我一般露营的话是背着行囊嘛，背包，所以说很不方便，也没有车，机动性也就非常低。所以说我一般就是带着东西，吃的东西也就什么拉面呐、什么饭团呐等等这些东西。就是这次是跟我一个朋友，一个弟弟一起来的，我们2个人一起来的，所以说我就把东西稍微带全一些。昨天第一天嘛，昨天晚上我们吃的是火锅，火锅带的是中国火锅，吃的非常爽。我头一次露营吃的是中国火锅，非常太爽了。然后今天呢，第2天是准备吃一个大牛排，就是一个牛排，大家可能知道，就是800毫升那么大的，就跟人的小臂一样那么大，带着骨头棒，像那样的牛排，一个就是800毫升800毫升，700到800毫升，是蛮大的，所以晚上特别期待。一会儿我肯定会拍一张照片什么的，发到晚上让大家也分享一下。今天是6月19号，对吧？星期天也祝大家周末愉快明天又开始是新的一周，也要努力去工作了，对吧？我也明天就回首尔要回家了，然后可能下次旅行的话不一定是哪儿。太阳终于进到云雾里边了，一下子光就少了对吧？特别凉快，就有太阳和没有太阳是完全不一样。然后后边都是冲浪的塘，这些都是冲浪的。好了，我也回去休息一会儿。下次视频我们再见，好不好？好了，这次视频就先录到这儿。祝大家周末愉快，身体健康开心快乐，努力工作。OK， 好，我们下次再见，拜拜。